这个涡轮增压、变滑轮增压，然后气爽神清，神清变陶爽神清。那少歌词吗？少歌词可能没有。It's a new hope for Chinese music. It's a creative breakthrough. It's the album completely out of tune. 完全走调，摇滚客制作，水晶唱片发行。试听带都拿出去了吗？大杯都铺满了吗？对，差不多了。我这边喝就铺了。我今天注意的地方都铺了。看阿七这边。那有没有聊一聊？没办法。因为这家是客人试听嘛，没办法。那你加上去反应不错。那不错，节奏很棒。你要是要 一句话讲这张唱片的话，你会怎么讲？兴奋。那后面，参差不齐。参差不齐啊。这是必然的现象。把它干掉。就没有办法，我喜欢的一定会这样。一句话讲这张唱片的话，你会怎么讲？讨厌。明天不要来。